屋里扫扫去。小光啊，可热呀这儿。可是你别擦了，你别擦了，嫂子。这咋真热今儿？你今儿40度了，你别擦了，你进屋吧，进屋空调开开。进屋都不热了。空调开开吧。那开不费电吗？热的个啥呀？关上。空调开开。空调开不凉快吗？这么热的天，咋了？不行了。怎么都行了？这玩意儿空调高级啊。时间长了，你在这歇吧，你在这歇吧。啊，歇吧。开空调先凉快才。哎呀，这俺妈这两天忙着这个脏，我这被子叠叠。哎呀。儿子，哎，你有衣裳不给你洗吧？我不是你，咋了？我自己不给洗的，你给我洗。你要弄啥呢？我有点床收拾收拾，我有点这两天咱妈不忙，你们过上收拾，我床上这被子叠叠。我帮你吧。磨呀这是。衣裳等会儿再洗。干燥了。有多乱？同样玩具放在桌子上，这是被子，我这都端出去，那有的放抽屉里。其实这帘子放下来，那里边乱的，一乱，这一放下来，谁进来一看，咦，怪整洁。这被子叠，他们也叠嘞，你看不叠好是吧？这有点乱，再来好叠。这衣裳，咱进来放着。就叠叠嘛，这枕头，把桌单子。你歇吧，好吧。咱把这3天盖多少东西？前不是搬一个冷吗？今天这没有，这冬天的吃吧，冬天可以烧火，这夏天呢可以当桌子吃饭吃，多方便。拿条地扫扫。孩子，今儿我想吃啥饭呢？你想做啥饭呀？我今天吃啥我给你做，他们估计中午也不回来呀。我这不老急啊。不着急，也是一顿饭嘛。哎呀，热死了！你这屋里扫人干去？妈，哎，你咋回来了呀？看你，俺俺这个车饭差点了还不回来。是呀。你想着这车饭才回来，我都渴吃啥饭我都能走嘞。那走俺吃点不中？中啊，你回来也可以吃这呀。那中。那你吃啥饭了嘛？吃啥都中，你走啥饭吃啥。看看。哎。啊？吃啥饭了？我给你买点面条吧。不是吃面条不是减肥的吗？那也可以吃呀，少吃点嘛。那也不能天天不吃饭呀。少吃点吧。啊，是吧？那你去吧。啊，咱马上回来了，我给你买点面条回来做做，中吗？去吧。俺爸回来了吗？你爸回来了，要出去。又出去了？那做点饭不做点饭？走吧。肯定走呀，搁家都不走。我给你买面条吧。我走吧。呀，你歇吧，我去做。天真热。买点面条，买了点肉，西红柿，肉皮和包子切了吃。小王。啊？做饭给你照着做饭吧。不用，你出去吧，这屋里可热呀，有人热都脱了。你歇吧。拿风扇扇着吧。你不用，你歇吧。没事，我自己能做，你出去吧。那中午要阳气去吃。啊，你开吗？起锅烧油，必须先烈，锅热，让它收。上头，吃干姜。这玉米菜看看，玉米菜就长得快，浇水就长得不利。
哎，下锅烧的几乎都成了。水滚了，下面条儿。你不是老了吗？汤面条儿呀？老面条儿呀。你早餐太多了吧？真正吃汤面条儿老热呀，就是臊子有点臊子有点稀。你拿去先看。人家提没筷子，手有嘞。看看没筷子。没筷子就吃着了。吃过了。啥子？嗯，你再盛一碗吧，不够了。我不吃了，咋了？不知道泡了。你看嘛，你吃的丝儿拿回装。还有了，这是俺要的。我不吃，你赶紧吃吧。不，咱下这还有嘞。热过了，那还吃吧，你吃吧。这双洗头饭，这光豆的饭。啊？哎呀，中不中？我吃个味儿差不多。他们那是稀的。吃就稀有味儿。你要是感觉我做的有味儿，都说明我的厨艺进步了呀。刚开始做呢，啊又黑不好看，炒那菜嘛也不好吃，真的有人夸我。主要是好吃。小蘸料有味儿。中。进步。你吃吧，吃了我再去下，还有的。面条多。这光？嗯。就你吃这臊子就是可有味儿呀。这味儿重啊，多吃点。我跟你说。嗯。下次你想吃啥，直接给我说。我不会，我看教程我也给你做。我不怕热呀，你们说啊做饭老热吧，我怕热，我感觉这厨房挺凉快的，对不对？可要凉快的呀，这不是咋我这个屋里建设空调的，等那咋我的更热了。是呀，我要是个灶火忙活半天了，你说的这说的呀没味儿，我说的不好吃啊，这说的一难看，是不是？我就说它没劲儿，看真这乱夸，我肯定有劲儿啊。再者我也得跟恁做，没事，不吃。下去了，我都快吃完了。中好，我就下。俺小光，有夸的，他有劲儿了，正吃的端着碗可就下面条去了。你看这女的烤红，这男的烤红呀，红豆都没点劲儿。嫂子，嗯，你吃了啥肉做这面条？我吃了中啊。中啊。这个味儿还是可以的。那肯定。厨艺进步很大啊，上回还炒了个黑的。不是拿捏的中，就是有点臊子有点稀，是吧？进步很大，以后再接再厉。好好好。